谁会花几万块钱来马代看雨啊？入住水屋更是狂风暴雨。Hello， 大家欢迎收看周记的家庭沙屋开箱。好温馨的客厅啊！外面正在下雨，室内暖黄色的灯光，谁懂这种感觉？这是其中一间卧室，里面的门打开进去是配套的卫浴。这里可以看到外面的泳池，好适合睡觉这个天气。进来还有一间卧室，这个小台灯蛮有艺术感的耶，整个房间的配色超和谐，不杂乱，活泼又高级的感觉。卫浴是在后面用屏风隔开了。有一个浴缸，然后洗漱台，这里还有一个酒柜，还有这边是衣架，基本上该有的都有。这间是卫生间，和淋浴是分隔开的。这边是冲凉房，这里还可以出来，是露天的。